啊，主席，啊，各位同仁，因为今天出席的这个官员非常多了哈，那我们文建会，胜主委哈，啊，其他的我就不一一列好不好哈？啊，这个，大家早安，大家好。那主席，我可不可以请啊胜主委？请胜主委。突然哈，因为今天是这个跟文化相关的，所以很多相关的部会都有在这里。不过因为我们时间有限，我就来请教你几件事情。是，因为理论上，是的，是的，文建会哈啊，就是未来要主管文化部的吧。应该也不是这么说，文建会跟新闻局跟研考会，跟教育部的部分的并起来，对对对，也不是说谁去主导，哎，不是你吗？不是啊，不一定啊，不要客气嘛哈，不一定。因为我是本来想说，大概你就是要做文化部部长，没有啦，这个所以优先请你了哈，那你还客气，好了，那如果这样就不用请我了，就是假设哈，假设你就是要做文化部长了嘛，那你们把这几个机关并起来哈。目的何在？希望能够文化事权能够统一了哈，因为文建会它比较像是经建会一样，在成立的时候，它不是要实际做业务的，它就是做政策的规划。可是这三十年来哈，它已经转型成为说又要做政策的规划，又要去实际执行。那这样子吧，那你就简单讲说，目前还没有哈。举两三个缺点来听听啊，比如现在的人力跟经费哈，它因为以前定位的关系，这就是一个大的缺点。那比如说以文创来讲哈，就说推动流行文化跟精致文化哈，它本来就是不违背的， okay， 可是现在这可能是分属不同的部会 ，OK， 那它在执行上面就很难有一贯的政策说好好的去让这两个互相能够互补哈，所以如果成立文化部以后，我觉得这就是一个很明显的优点。好 ，OK， 好，这样子啦。我们成立一个组织，在这里，你这样，你或者你 organization 一定有它的目的嘛，哈。是。那要么就是提升量，要么就是提升组嘛。是。对，我相信这个是对。那你从你的角度来讲说，这个是每个这个各单位各行其事哈啊。那当然这样是 key core 啊，那个是组织的问题啦。那到最后结果不是量就是组啦。是。当然这个要改变思维啊，改变思维。你这个没有改变思维的话，只有凑在一起还是。没有用的哈，所以这个前瞻性的思维我要请教一下。那么你这个是在推动文政会的哈，我在推动什么文化？你在推动台湾文化，还在推动中华文化？其实我们认为我们在这里的文化就是有台湾特色的中华文化。好，那简单问一下，台湾文化跟中华文化有什么不同？特色在哪里？我们的其实它。虽然说台湾的文化它的底蕴哈也是中华文化，可是这些年来或者说它的历史背景也不一样哈，就是我们也受到比较多像日本、美国，像甚至于西班牙、荷兰等等的文化的影响啊，再加上我们就是一个民主开放的社会，这民主开放以后对于传统的想法加上很多创新的这些思维哈，所以现在呈现出来的文化就是这个。一定要发挥台湾文化的最大的特色，是你才有存在的意义啦。是啊，不然的话就不必啊。你直接跟中国在一起，中华文化不是这样子的。你的观念基本观念就已经错了。什么台湾文化是中华文化的一株，那种这个你个概念这细汉起啊错了。台湾文化跟中华文化是非常不一样的。为什么？一个是大陆型产生的，一个是海洋型产生的，这种。人格的气质，人格特质会产生不同的文化。比如说，我们的文化里面可能创新会多一点。这就是我们为什么我们的发明常常在世界上都是能够拿到比较前的名次。那种因为海洋型气候比较不会内斗，而且它开矿，然后它当然要出去外面跟大自然搏斗，会输。所以我们的庙也特别多，没有错。所以像这种每一个地方不同，我们对马祖的。尊重就比观光还重啊，类似这样子哈，就会不大一样。这个东西是我们的特色啊，特色。这个特色你要先了解，找出特色，而不要一开始就说这是中华文化啊里面的一支发展出来什么等等，然后再加上一项不是，这个是由我们
不一样的整个一个背景。当然你讲的那什么日本文化啊融进去，那是自然而然的。那我请教你齁，是那么这个既然齁台湾文化不是中华文化，是我们台湾有一个特殊的，我们直接把它称为台湾文化，这个是我们在台湾成立一个文件会文化部就是最主要的目的。如果你还这人细汉嘞啊，背着一个中华文化，那你永远就跳脱不出去，就会输。所以我们要先说，我的特色，我的特色不但哦驻澳，坦白讲，我还要影响你嘞。为什么我们台湾比较容易推动民主政治？哎，这个也很重要啊。对，这是纯粹只是日本人统治的结果吗？比较接近现在的那个民主观念吗？不是啊，不一定啊。是美国的影响吗？不是、啊，可能是我们台湾的这个文化啊特色啊，互相尊重比较多。像这个你就要去发展。我来请教一下，那么你们里面哈、啊，现在听说要把这个繁体字，我们叫正体字哈、啊，变成像是要跟 UNESCO 申请，是不是？啊、不是，他现在是以是甲骨文啊，我来是文化总会哈、啊，这不是文件会在做，就文化总会。你是正体字申遗哈？嗯，这个东西是要干嘛？这个是这是我的了解，这是文化总会以甲骨文的文字哈、啊、去申请这个世界遗产的、啊。甲骨文哦，哎，甲骨它不是以正体字，它是以更早的那个甲骨文。更早的甲是更早的甲骨文。甲骨文啊，是哦，那这个部分哦，中国哈、哦。笨笨的，他不知道去申请，是不是？还是他是负责破坏？啊，我们台湾负责把它啊保遗，那我知道，因为这个是文化总会在推动哈，我不是很清楚说大陆对这个事情的态度。反正你说不清楚就不清楚了，嗯，应该是要稍微去清楚一下，因为这个不是也是你领域吗？竟然可以推给一个也是你们出钱的一个相关单位说那个我不知道，这个讲这样其实是不好的。不是因为我知道他们在申请这件事情。我最怕你自己做小，刚刚讲说你不要讲中华文化就做小了，现在又说甲骨文跟你也没有关系，越做越小，不能这样子哈、哦。好，那至少哈、哦，我们哈、哦，最近跟中国一直在交流嘛。那交流最近中国哈、哦、有提出两岸文化交流相关协议了哈、哦。是。他说要赶快成立，这个就跟你相关了吧？是，你不能再讲不是了吧？哈、啊，他们里面有讲到说要建立机制化、制度化，哈、啊，目标第一，共同传承中华文化；第二，共同塑造中华文化时代形象；第三，建构两岸文化什么文化认同，推动两岸。看来看去都在讲中华文化嘞。啊，你赞成这样子的去跟他签什么东西吗？我们目前没有去签文化协议的规划了。目前我跟你讲。不是不可以签的、啊，因为我们可以跟世界各国哈，你不签哈日哈韩哈中或是中国的哈台都有了，还是会存在，没有关系。那你要写一个对应的啊，什么共同传承中华文化，你要写一个说，尊重中华文化，发扬台湾文化的优秀，你要写一个完全以台湾为主体出去的，千万不要连文化都被中国拉着鼻子走，阿来你这文化部给做呀，一定要有一个主体性出来，一个自主性有尊严出来，而且 be proud of your culture， 你要有会长的驻澳，这样才可以。我看他们写的这个完全是统战的嘞，我很怕你被他统战去啊，所以我今天在这里特别提醒，你要做一个文化部，就要有一个 guts， 不要说什么变成什么。两岸的文化什么交流的目标在做优秀传统什么中国台湾人没有谁半个住台湾哦，没有，好像是在世界卫生组织一样把你们逗点哦 ，province China 去了哦，这一点是非常糟糕的，连文化上都这样做非常糟糕，你要非常注意这个地方，我们的文化台湾的文化跟中国的文化不一样，我们串意多，所以这个非常重要，坦白讲这个文化赋予新生命比。用旧的还更重要了，因为这才是跟生活结合在一起。那这个部分呢、哦，请你们一定要用这种比较前瞻性的、以本土性的观念，千万不要再像以前宋祖义时代打压本土文化。蒋介石时代不能讲台语，你敢知？你想笑，你唔知影啦。不能讲台语要扣钱呢，要挂牌子呢。这个是其实对台湾文化破坏的非常的厉害。啊，报得起哈，国外用。中文讲了，味道都不一样，你听有无？这怎么可以这样子呢？这都是破坏文化。
金马杯啦，金马杯安尼啦，哎，金马杯东西高嘞啊，东西高嘞。但是哦，金马杯哦，骨子里面还在那边中华文化，中华文化，我好像你写了吗嘞？我直接的说，这个就是哈、哦、非常不尊重，这种不尊重会导致什么？你敢不知？会导致说哈、哦，国民党中常委不小心就会讲出训练的话嘞。那、啊、什么官子民就喝惯了啦哈，好惯啦。啊，官子民哦是人啦哈，把他当人看啦哈。啊，只讲官子民哦是杂种，这种不尊重别人哈、哦、的事情就产生。文化是社会的习俗没有错，那文化也是共同的想法，那文化也是互相尊重。这个我们以前受过这个破坏时程过来哈、哦，这个事情当然是你说不会再重演了。现在人民也不引起重演了，最近稍微讲错话了，连那个国民党都要把他处罚，为什么？因为我现在我们的民众提升了，所以请你们一定哈、哦、要往这边做哈、哦。如果入籍了哈、哦，入籍现在大清，现在韩籍已经大几清入了，入籍大清，你们会不会担心啊？对，我当然会了。我觉得我们自己的这个戏剧的竞争力。我看以前哈、哦，以前的担心就是近看入籍啊，近播台语片，都是用这种危险的。错了，你现在要用竞争的方式，鼓励本土的戏产生。有贵啊，平均妈妈没败啊，几百英雄也不错啊，啊什么的也不错、啊。所以你们要往这边去大大鼓励。但是另外一个，如果入侵，你会担心中国来的。越来越多，那你不会担心吗？一样啊，我觉得这个对啊，只要是不是台湾自己的，你不要说这个中国话不行，你知道、你要尊重人家，把中国看成一个哈、哦、国家，而且哈、哦、看成一个要侵略台湾的国家，所以这个文化侵略啊、哦，你们要比日本、比韩国更小心。为什么？因为韩国、日本他们纯粹是文化产生的影响，不会暗藏政治目的。不会像中国写的这种什么两岸签署文化交流协议后，他下个龙宫是在为统战，为了政治服务，安哪呢？这个文化部不但做小了，就变成被利用而已。这一点你们要非常非常的小心呐、啊。那几个我想讲，我是中国人，我要回去中国，我要终极统一，所以要用文化哈、哦，先来把这个东西搞定啊！不要这样子，这样子的话、哦，坦白讲。是非常对不起台湾文化。我想台湾没有人这样想了，我知道这是委员大概误解了。你不能这样子，没有这样想。我还没有说你就这么紧张，那我也没有说马英九，我也没有说是我，我也没有说是任何人。那、你怎么知道没有人？我们觉得没有人这样想。你去调查看看啊，我不必调查就知道有一个马英九啊。那、所以哦，你应该这种事情哦，就要往这个方向去做，千万不要说一直往中国去做，让中国的文化入侵觉得无所谓。你日本入籍太多了，你会担心啊。中纪太多人会担心啊，而且中国的哈、哦、很多戏剧啦，很多节目啊，坦白讲，他们哈、哦、管控比你在台湾管控的太多了吧，所以他们的厂长里面暗藏太多的他们党的观念在里面，那当然是更危险啊，都是在歌功颂德的啊，都在讲共产主义多好的啊，上面中国多进步的啊，这个对台湾。会有不良影响的，你要比日籍韩籍更严肃的去对待，千万不要去随便乱签一个什么以中华文化为背景为基础为什么什么的，以中国以他们还有讲到哦，以一个中国为原则的哦文化交流，哎，连这个文化都会搞成一个中国原则，失掉本土文化的意义，这一点我